大家好，我是钢铁阿翔，请懂行的师傅帮我看一下我车的这个炉杆为什么这么毛，关节度这么差，这个炉杆螺丝都拧不进去，到底为什么呢？像这种问题是刀没有磨好，还是材料的问题？但是加工的时候我看这个铁销出的还是不错的，比较顺畅，没有挤刀，刀磨的还是跟以前一样的。之前有几个师傅说我没有加冷却液，但是其实加不加冷却液都没有关系，因为车炉杆跟那个公司不一样，公司必须要加点色拉油，但是车这种炉杆一般我们都不加的。但是这个关节度怎么这么差？测完以后螺母都拧不进去，到底为什么？有懂的师傅在评论区告诉我，非常感谢因为今天测了一天，就是关节度太差了，怎么螺母怎么拧都拧不进去，这个促销还是比较顺畅的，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呢？